站起来起身哦，需要传球花的比较多时间。刘俊伟突袭短打，考验三垒手。哇，这个防守也是 nice play 啊！吴念庭展现了高超的防守技艺。没话说，真的没话讲啊！哦，连续2个半局，我们看到2队各一个防守美技哦。先是李凯威，现在是雄鹰的吴念庭，秀一波三垒的防守，想法不错，点的位置也还不错，力道可能强了一些，不过念庭的反应非常快。行进间向前拿球快传。